一种鼾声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高危险群？其实任何的鼾声都有可能是，但是以台湾有一篇临床比较高频的打呼声，可能是比较偏向是阻塞在舌根的部位。那如果是比较低频的打呼的声音的话，可能是比较阻塞在扁桃腺啊，或者是我们叫做悬雍垂或者是软腭的这个部位。所以其实我们可以利用鼾声来决定大概你可能阻塞的位置。当然这不是绝对啦，但是可以作为可能一个很简单的判断的依据。那鼾声越大声，一定代表呼吸中止越严重吗？那不一定，因为很多呼吸中止的病人，他其实是没有打呼的，因为他根本没有气流通过他的，因为他的气道已经完全阻塞了。那这个没有气流通过，自然就不会有鼾声。所以其实没有鼾声不代表就没有呼吸中止哦，搞不好是更严重的呼吸中止。所以